《甄嬛传》即将迎来了大结局，那甄嬛和温玉皇后的斗争呢，也是进入到了白热化的阶段。谁输谁赢，真的是看得观众相当的揪心。嗯，这次呢，蔡少芬饰演的皇后让人咬牙切齿。那这次呢，她的普通话也是突飞猛进。大家想不想知道，在整个拍戏的过程当中，她是如何身怀六甲熬过这些日子的？我们一起去看看甄嬛背后的故事。哀家也是太厚。 即便被你甄嬛困在这几人宫衣，生理仪式，哀家都是太后啊！你放蔡少芬，在剧组，蔡少芬常被戏称为“香港来的皇后”。原来这位远道而来的皇后娘娘，普通话实在打僵。她是挺想她，因为她说广东话和说普通话，她在表演上，我怕是不一样的。我怕这个，因为她比如说她脑子里她要翻译一下，是吧？广东话和普通话，那她就费劲了。戏不太好。 左思右想之后，导演郑晓龙终于决定给香港皇后蔡少芬开个后门，让她在片场成为唯一一个能用广东话来念台词的演员。甄嬛，突然让你拿进去啊！你脑子里在翻译英文，我天哪！我碰见蒋雯丽，我天，拿英文表演，那费劲，费得非常大。就一百句英文啊，那对他来讲也是一个非常大的。他这里当然广东话和普通话差别没那么大啊。 因为我的普通话也不是很灵光，我在害怕他们听不懂我说的。但是他们这次在这个剧组里面，他们对我很好，有什么不明白还是有什么感觉都会跟我说。果然，说上广东话之后的蔡少芬在片场演起戏来，那叫一个如鱼得水。哎，不如从那个董鄂皇妃这里走嘛，好，学一点宛平的那种福气。 OK，OK，OK。不过解决了台词问题之后没多久，另一个意外接踵而来。因为就在蔡少芬进组一个月之后，她就突然查出怀上身孕。如此一来，这位香港皇后就立刻成为了剧组的重点保护对象。他们说我是一个国家要重点保护的熊猫一样，要保护我，所以他很好，就是我们拍的时候，有些景哦，他们的油还没有干，顺利就说你出去，出去，到你的时候才进来，就这样。然后排戏了，他们就一排完了就说，哎，没你的戏，出去，出去，没休息，找人帮你搭搭词就行了。所以他们很爱护我，对呀，完全就是保护我的那种。哥哥要跟他。虽然全剧组的工作人员都对蔡少芬十分体贴，但由于她在剧中的服装和头饰实在是过于繁复，因此这位准妈妈的负担依旧不轻。 而到了拍摄后期，已有5个多月身孕的蔡少芬还要时常面对穿帮的烦恼。不过，即使如此，她的认真劲儿却一如既往，没有丝毫改变。一场皇后陷害甄嬛不成，反被揭穿的戏码彻底征服了全组演员。你就不怕报应？他要来索命，尽管来索呀！皇上，你只顾解决有孕之喜，何曾还记得臣妾与你的孩子呢？ 他已经当时知道自己应该有2个多月的身孕了，陈建斌啊，大家都说你不要跪了，因为那场戏是他哭诉着跟皇上说他这么多年他为什么要那么坏，杀死那么多人什么什么的，大家都给他垫子让他坐那，就拍上身就好了。他说我不要，他全程都是跪在那里完成的，然后我觉得他真的很棒，做到了。 不过在拍片之余，蔡少芬最喜欢聊的还是当时尚在肚中还没出生的宝贝女儿。你也有孩子吗？对，我也是，我要我老公都一定要在舞台去前瞧。我要生的时候我再旁边。真的，你们帮他解决这个问题。我也想用V8给他拍下来，拍都拍都发现我不能拍了。因为手我觉得这是2个人的事儿，知道我不能做一个旁观者，做一个记录的人，我必须要参与。然后我在我教他怎么呼吸，你知道教他怎么用力，这个很重要的。对呀，因为到时候疼到那个女的都不知道什么情况，顺产哈，顺产。我看那个 YouTube 就是在网上的那些，哎呦，那个头怎么走出来，真的是。
奇妙，对呀。娱乐新天地刘丽综合报道。